来，我们到右下角这边的小喇叭，右键，先看音效的部分。我们到播放这边，看你有没有选错。你的预设装置必须要是你的喇叭或是你的耳机。确定之后，我们点进来，直接左键它2下，进来之后，直接到等级这里拉大，往最上面这边拉大就好。你的音效就会听起来。那如果这样子没有改善的话，一样我们回到小喇叭这边，右键开启音效设定。开启音效设定之后，我们确定这里输出装置有没有问题。好，是喇叭没有错。最下面这边有个应用程式音效和装置喜好设定，点进来这边调整，看是不是这边有跑掉了，把它调整回来就好了。然后这边就可以给它挂预设，或者是说，如果你觉得挂预设它可能会跑掉，你就直接调整你想要的喇叭就可以了，就在这边，好吧？这样就 OK 了。